这个猫很可爱耶。它头被小鱼咬。哇，可爱哦！要不要海豚？啊！再抱上来，快抱上来！那个狗是要咬好，那个狗。等一下啊，才亮吗？哇，很可爱哦！哇操，这还小只的 baby 哦。哇，OK， 今天的 vlog 到这里结束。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请 subscribe。下个没还有来，拜拜。